时候，就想说在宿舍随便吃点泡面啊什么的。哎呀，他知道了之后就蛮心疼我的，然后就每天都给我送饭到宿舍。宿舍其实5个人蛮羡慕我的，然后也有时候叫他帮忙带点吃的，1、2次就还好，可是就发展到去隔壁宿舍也叫他去送外卖了。为什么呢？就觉得他傻。很夸张的是，你明明在上课，就因为一个电话一个短信说，哦，今天中午太热了，然后不想挤食堂，然后你帮我带饭过来吧。谁说？就其他室友。对。哦。课都没上完你就给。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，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，情感不顺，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35，一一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35。而且搬宿舍的事情，你怎么跟我说的？就叫他去帮忙，然后从我们那个宿舍4楼，就搬到隔壁的3楼去。哦，等于爬7楼。对，等于爬7楼。完了之后，叫他帮他的舍友再搬一点东西。哎呀，你搬家公司啊？我为什么要帮学姐？为什么？我这个人是感恩的人。我刚到学校的时候，其实我自己是有点特长的。我会喜欢唱歌这样子，学姐她会给我们一个平台，比如说学校晚会，她会给我有机会上节目，我会觉得既然她只是搬个东西，那我就帮她搬吧，也没有什么。我看到你回来的时候，你知道，又累又饿，而且话也说不出来了，躺了3、4天才缓过神来。中央空调也不是暖男。我相信你对别人的好是不带具有像普通的男人的无事献殷勤、非奸即盗的那种意思。但是你很复杂，你有3个不懂：第一，你不懂拒绝；第二，你不懂女人；第三，你也不懂爱人。你是个男人，却又不懂女人，所以你很复杂。你说人家2人谈恋爱，自己不能处理，要你去充当娘家人吗？第二，你不懂女人。你若是懂女人，那天在饭桌上就不会做出那么荒唐的举止。其实那天那个来例假的女生对你的所作所为一定是厌恶的，觉得你多管闲事。第三，你不懂爱人。你要是懂爱人，你不会跑这儿来吧？女人的血液当中的嫉妒心，那是完完全全强胜于男人的。你怎么会在她面前做出对别的女生那么亲近的行为呢？所以我断定你们之间没有爱情，不像正常的谈恋爱，你几乎没有发育完全。我所指的发育是精神上的发育。我很欣赏这个女性的坚韧，我就忍着怎么样？我为什么要把自己的家里所有痛苦跟别人说呢？我为什么一定要倾诉呢？即便我要倾诉，我要哭，我要趴在一个人肩上哭，我也只趴在那个能够承担这些痛苦和专心爱我的男人的肩上哭。所以我认为你这段时间不应该谈恋爱，应该好好的去考虑一下，什么叫真正的对人好，什么叫真正的基于尊重，什么真正叫我懂你，明白吗？他不过是你的一个姐姐，一个哥们儿而已。6年，有时也懷念當初一起經已改變，讓這天空將你我相連，懷念你。